我叫江怡安，是当朝长公主。父皇为我封号淑慎，望我此生端庄贤惠。我偏偏也质武饶，10岁恃宠生骄，15岁名动京城，20岁垂帘听政，辅佐幼帝。凤履踩过文臣的朝服，朱鞭抽过武将的脸颊。在世人眼中，本公主是那张牙舞爪的老虎，呼风唤雨，胆大包天。就连我的驸马，自小与我青梅竹马的魏首辅魏兰亭，也是这般认为，以至于宁臣燕错兵临城下时，他却执起我妹妹的手，待他逃离，要我善后。殿下，燕错如今兵权在手，江山已改，他却指名道姓要与你对峙，你与他素有恩怨，水火不容，躲是躲不过去了。但婉儿她性子娇怯，怕是经不了风吹雨打，臣先护送她回宫，再回来陪你可好？姐姐，让兰亭带我走吧，我好怕呀。婉儿，兰亭，叫得好亲切，可他忘了我也是内心柔软的女子，并非无所不惧。不对，你为何要逃？燕错可是你二公主的驸马，纵使他出征3年，你们也有夫妻这层身份在，你怕什么？兔崽子，还不快叫爹！爹，老子让你叫你亲爹，你瞎叫什么呢？爹，快救我！这个杀人好凶啊！爹，快救我！这个杀人好凶啊！娘，你再等我了，快救我！醒醒，放开醒醒！爹娘，你们在外有个孩子。长公主，你可知江婉欣为何不敢见本王？不只因为她与本王是名不副实的夫妻，还因为她给本王送了顶绿帽子。江怡安，你的好驸马与你的妹妹有了个私生子，你却浑然不知。混账东西！本公主此生最憎人背叛，你们究竟是从何时开始的？至亲的背叛无疑是在往我的心口寸寸剜揉，将人疼得鲜血淋漓。本公主百思不得其解，不知为何向来待我温柔如水的驸马与扯着我袖子撒娇的二妹妹会突然变得陌生了。对不起，公主。3年前，长公主新婚夜上未批曹运奏折，便让臣独守空房。臣心灰意冷，独自饮酒，恰恰偶遇同样在新婚夜上独守空房的婉儿。那时她捧着我的脸说妻见君子，云胡不喜。你们是姐妹，身形容貌都有几分相像，臣误以为她是你，所以我把她睡了。姐姐，你与兰亭3年不曾圆房，你以为她身有隐疾，却不知她的身子早在你们新婚夜上给了我。兰亭享受了我的小鸟依人，面对你这样不知情趣、浑身带刺的女子，自然是起不来。姐姐，兰亭享受了我的小鸟依人，如今她面对你这样不知情趣、浑身带刺的女子，自然是起不来。哼，凭什么我的驸马在新婚之夜丢下我出征，而你却能跟驸马琴瑟和鸣？这一次，你喜欢的男人，我终于抢到手了，你只能玩我剩下的了。姐姐，你别生气，都怪我，都是婉儿不好。长公主，千错万错，都是臣的错，是臣没有守住自己的难得，是臣对不住你。本公主这些年的情景都为了狗，天杀的玩意儿！魏首府，你引的2位公主为你争风吃醋，你这副小白脸皮囊当真生得物尽其用？不如本王让你做个选择，长公主与二公主，你要带谁走？剩下的那位便要落在本王手里，做本王的俘虏，求生不得，求死不能。臣与长公主少时相识相知，婚后相依相守，纵使与婉儿有过露水情缘，绝亦不可能背弃长公主。兰亭，燕错是个睚眦必报的权臣，我与你私通，他一定会折磨我到死的，我不能留在他身边呀。爹爹，我要娘亲，星星不能没有娘亲。魏兰亭，你要选他，对吗？你说话！臣不能连累一个孩子失去娘亲，这非君子所为。殿下，对不起，今日忍辱负重，他日。什么为了孩子，都是假话。老子生平最看不惯你这种道貌岸然的狗君子。长公主，
这就是你当年选的男人。如今看来，公主挑男人的眼光真够废的。若是给你换个男人的机会，换男人，燕错定是嘲笑本公主识人不清。如今谁肯要一个亡国公主？而我落在死对头手里，肯定也死相凄惨。本公主宁死不者，换男人只能下辈子换了。魏兰亭，用不着你选，我江怡安再也不会喜欢你，再也不会要你了。今日是本公主要休夫。休得好，再扇他一巴掌就完美了。燕错，你我做了半辈子的死对头，如今是本公主输了，成王败寇，江山归你，但所有的对错都是我一人造成。还请善待我的皇帝，他是无辜的，这条命本公主赔你。公主，江怡安，你化作了千流星，穿入了我的梦境，轻轻拥抱我过去，手机化为滴。长公主轰了！自从本公主在死对头燕错面前自刎后，许是怨念深重，就成了个飘荡世间的孤魂。本以为我会是世人唾骂的亡国公主，谁知却处处听得有人传颂本公主的功绩，百姓纷纷为我哀悼送行。咦，本公主的葬礼竟办得如此隆重，没想到这最后的体面是与我那水火不容的死对头给的，更没想到本公主以为的乱臣贼子，竟摇身一变成了辅佐幼帝护佑江山的摄政王。与之相比，虎视眈眈的却是我那薄情寡义的前夫哥与庶二妹，欲踹我的皇帝下马，用他们的私生子为新的幼帝。小不点儿，长公主临了竟然将你托付给本王，本王只好勉为其难帮你镇守江山。小孩子就是招人烦，他死前最惦记的人竟然是你，待你成年，老子可就撂挑子不干了。摄政王叔叔，是你凶我皇姐，害得我皇姐自刎，等我能提得动刀，我就砍了你。好，你皇姐没白疼你，本王等你，反正本王也不想活了。本公主死后的第7日，燕错打着清君侧的旗号，将江心婉和魏兰亭在朝中的势力连根拔起，还令他们跪在我的灵堂前忏悔。唉，真晦气，我都怕他们脏了我的轮回路。然而下一刻，他一剑给了魏兰亭透心凉，再来一剑。夫君，你不能杀我，我可以做姐姐的替身。你再叫本王夫君，老子扒了你的舌头！一个有名无实的玩意儿，也配在他灵堂前矫揉造作。本公主虑你是有错，但若非你大婚之夜抛下我出征，我何追找别的男人消遣？再者，你3年都在驰骋沙场，让我守活寡，如今你回来了，我们就好好过日子吧。江婉心，谁要跟一朵白莲过日子？若非先帝赐婚，本王这辈子都不会上公主。不想上公主？你是不想当我的驸马吧？你想当的是江怡安的驸马，你心里早就对他……废话真多。黄泉路上这封休书烧给你了。公主，本王杀了这2个狼心狗肺的东西，祭奠你，你可喜欢？宾馆藏身，千年不腐。公主的颜值还是那么娇艳，可惜，公主，你可真是个讨厌鬼。燕错看本公主的眼神越来越不对劲了，难道死对头疯了，还疯得不轻？不然如今妥妥的偏执病娇是谁啊？我叫江怡安，本是当朝长公主，一朝死在死对头面前自刎后，成了个孤魂野鬼，还只能跟在死对头身边晃悠，不能离他10寸之远，否则就会疼得撕心裂肺。造孽呀！燕错，本公主死了你都不放过我！燕错，你别脱衣服啊，男女授受不亲。对啊，本公主现在是魂，她不能看见我。好漂亮的腹肌，摸起来手感一定很好吧？就是她身上怎么这么多疤？啊，等等，鬼也能流鼻血啊，这不科学啊！不过牡丹花下死，做鬼也风流，特别是卡死对头的油。
燕错平日里你桀骜不驯，比本公主还嚣张，如今还不是被本公主看光了？完了，他是在盯着本公主吗？怎么感觉他好像能看见本公主在非礼他？完了，他是在盯着本公主吗？怎么感觉他好像能看见本公主在非礼他？本王果然是失心疯了，怎会将一阵冷风当做了他？殿下，本王拿狗男女的人头祭你了，还会将你的皇帝抚养长大，你的遗愿本王都会完成，剩下的本王还能为你做什么？你送给本王的这些疤都在提醒本王不该对你心软。明明你派人刺杀本王，置本王于死地数次，本王每次从鬼门关回来都想报复你，可是回京见到你的时候却心疼你的众叛亲离，只愿你对本王不屑一顾。为什么你从不肯多看本王一眼？哪怕一眼，本王就这般惹你恨之入骨。刺杀？本公主何时干过这等偷鸡摸狗的行径？虽然你脾气大招人烦，比我还拽，但我也没想要你的命，反倒是你经常找刺客夜闯本宫的寝宫，将本公主吓得吃不下饭，瘦了3斤。不对，莫非燕错也没想找刺客暗杀我，是有人动了手脚？本公主跟燕错其实也没那么水火不容。皇姐，你可算来了。姐夫他最近在朝中屡受针对，只因他堂堂首辅，义无反顾地站在你这边，所以就被人盯上了。你看那下手的人多黑心啊，竟将姐夫套麻袋打了一顿。姐夫是文臣，又无人保护。无妨，为殿下甘受皮肉之苦。岂有此理！有什么冲本公主来？为何要为难我这柔弱的小娇夫？魏郎，你放心，这是本公主羽衣卫的令牌，如今听你差遣，断不会再让你挨揍了去。干！想起来了，又他妈是你们2朵白莲花，让本公主受尽委屈，背尽黑锅。若有下辈子，本公主要将你们清蒸爆炒油炸一条龙。后来春去秋来，光阴如梭，本公主跟在燕错身边整整10年，她身上再隐晦亲密的地方，我都看了个遍。从一开始的好色垂涎，到现在的看破红尘。毕竟纵使燕错生的俊美非凡，看了10年都要10年之痒了。偶尔我会以为他能看见我，那双深邃的眸仿佛能洞察一切，其实不然，只是他的失心疯犯了。这几年他的病情在外人看来也是越来越显著，总对着空气自言自语，唯独不忘的是每晚给我的牌位上香。唉，也不知道本公主这当鬼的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本公主死后的第10年，皇帝江衍在燕错的抚养下长大成人，也从奶胖的小崽子成了权倾朝野的帝王。性子倒是没被那冷面阎罗影响，依然还是那般少年心性。可以说燕错将我的弟弟保护得很好。所谓日久见人心，皇帝既知燕错秉承了我的遗愿，所作所为皆是为他好，也慢慢放下戒心。说到底，当年之事追溯根源，迫害本公主的人不是燕错，而是那已经坟头草3丈高的魏兰亭与江心婉。如今良辰吉日，皇帝迎娶皇后，满朝文武皆来庆贺，也包括燕错。承蒙摄政王多年教养，朕如今才能平安成人，执掌江山。今日是朕与皇后的大喜之日，还请摄政王坐高堂，喝敬茶。君若不弃，愿拜为义父，给你养老送终。谁想当你爹啊？本王明明想当你姐。不提吧。如今你成家立业，这枚兵符便算作本王赠你的新婚贺礼。从今往后，本王不再摄政，江山社稷你可要守住了。燕错叔叔，你要去哪儿？我呀，从今往后我也只是燕错，是当年春风得意马蹄疾，一日看遍长安花的燕错。不敢不放不悔过，不疯不活成我，你却飞兰若佛陀，都不怜我。我知你眸中万语，为何偏不肯说？亦或是看我掉落，才算你解脱？人在人破人燥热，人爱人还是我，牵引故化身般若，你才记我。尘世总无月末时，是心事而不得，不知是固执怕听你未在意过。后来3个月间，我以亡魂之身
目睹燕错仗剑驰骋，游历四方。他于洛阳赶集，见红尘繁华；于扬州泛舟，见烟雨朦胧；于大漠穿梭，见落日余晖。恍惚之中，当年那个英姿勃发的燕错，似乎再度映入眼帘。回想幼时，我与燕错同拜入国子监，我是金尊玉贵的小公主，他是祖上显赫的小王爷。我看不惯他这个小祖宗比本公主还拽得不可一世，他则觉得我在摆公主架子，到我连旁的女子半分温柔都没有。咱俩就像京中最骄傲的两朵奇葩，见面就掐，气场不合，惹得夫子让咱俩罚跪在孔子像前。殿下这样嚣张跋扈，全天下有哪个二郎受得了？尤其是你那个小竹马，怕是压力山大吧？哼，彼此，本公主的竹马哥哥可不像你，心胸狭窄，睚眦必报。瞧见没？本公主膝上戴的可是她特地给我做的软膝啊！你没有吧？这软膝上写了魏兰亭的名字吗？你就这么确定是你那心心念念的小竹马送的？有些人看着白，馅儿黑，可偏生殿下爱吃黑芝麻汤圆。不是他还能有谁？本公主是看你嫉妒我有人宠，嫉妒使人面目全非哦。小爷才不稀罕。本公主与燕错究竟是何时起，从冷嘲热讽的冤家，慢慢成了那水火不容的宿敌？大概是从13年前春风拂面，桃花盛开的季节，父王的一纸赐婚诏书悄然拉开了我们之间的鸿沟。安儿，你身为我朝公主，小事上你可以任性而为，但大事上休要妄加智慧。年轻权贵之中，文有魏兰亭，温润如玉，武有燕错，却狼子野心。魏兰亭方是配得上你的君子，而婉儿心思细腻，定能降住那燕错。故今日朕要将魏兰亭指给你，将燕错指给婉儿。儿臣接旨。提及婚事，我想到的并非是与我青梅竹马的魏兰亭，而是那总是惹我心烦意乱的狼崽子燕错。可帝王威严，我想公主失意，就没有权利去决定自己的婚嫁，只得接受命运的安排。良辰吉日，10里红妆，我与庶妹同日出嫁，2顶花轿仿佛通往了不同的人生。而我与燕错终是如天上的参商2星，渐行渐远，南辕北辙，直至最后听闻他大婚之夜，决心出征，再不回京。哎，小哥，别着急走，这大漠景色一绝，尤其是深夜时，那一轮明月澄澈如湖，美轮美奂呐。我自有心中月在追逐，可我惹了那月亮生气，以至于他如今都不肯出来见我。我以为燕错真要做那闲云野鹤的甩手掌柜，可到了我的忌日，他又回到了我的灵堂前。殿下，我没有疯，你一直在我身边，对吗？我以为燕错真要做那闲云野鹤的甩手掌柜，可他周游山海不过3月，又回到了我的灵堂前。殿下，我没有疯，你一直在我身边，对吗？燕错，起初我以为你是心有不甘，遗愿未了，才会执念成魂，徘徊不去。可如今我终于明白了，原来是我自己的执念太深，始终不愿接受你已离世的事实，才让你的灵魂无法轮回转世。是我将你囚禁在这尘世之间。这10年间，我紧随他左右，却从未见他打开过那个尘封已久的木箱。而此刻，他却掀开箱盖，露出里面密密麻麻的信物，每一件都承载着他对我的关注，如同无声的言语，诉说着他未曾说的深情。凤朝3年腊月初7，撕掉边军，铲除加害长公主的政体。凤朝5年正月16，截获长公主寝宫内的毒药汤渣。凤朝7年3月初9，原来燕错一直在默默保护我。怎么还有嫁衣？当年我听闻先帝欲为我赐婚，心中喜不自胜。可原来新娘不是你，这身嫁衣终是不见天日。世人都说我燕错狼子野心，却不知我最大的野心是你。不敢阻放不悔过，不疯不活成我，你却飞兰若佛陀，都不恋我。我知你眸中万语，为何偏不肯说？亦或是看我掉落，才算你解脱。无数个日夜，我都
又在后悔。殿下生性骄傲，如果我当时不说那些伤人的气话，如果我没有一意孤行逼魏兰亭做选择，你自刎的结局是不是还有转圜的余地？我情愿你恨我、骂我、打我，说我是个疯子，我也不愿意看见你躺在冰棺里，成了死气沉沉的傀儡。不，燕错，我不怪你，你我只是立场不同。我自觉是亡国公主，又遭至亲背叛，怎能苟且偷生？倒不如以死明志，全了身后命。我这辈子误把忠臣当逆贼，这才一步错步步错，落得满盘皆输的下场。若有来世，我不要再做被奸人蒙蔽双眼的长公主，而是做那天上自由自在的云朵。殿下，如今我已将你的遗愿完成，也带你看遍天下山水，是时候要将你归还给这片天地。少时，我私自藏下了你及笄时的这位发簪，当年你以剑自刎，今日我以这簪还你，将这条命也赔给你。只是可惜这辈子我还有最大的一个遗憾，那就是我从未亲口告诉你我喜欢你，从很早的时候开始。情深一眼刻在心间，为你纵身一跃，昙花一现，情愿深陷，此生不负成全。留住你最后一瞥，又何惧轮回中思念。燕错，不要，遥远。燕错，你个大傻子，本公主才不要你把命赔给我。燕错，公主您喊错了，您的驸马是魏兰亭，不是燕小王爷。来，奴婢给您上妆，让您成为全京城最美的新娘。粉绛烟唇，峨眉桃腮，驸马见了定会满心欢喜。什么？心中的我怎么如此年轻，像是17、18岁的模样？公主得快些了，可别误了上花轿的时辰。我会疼了？难道我活过来了？燕错也不会死了。我死后的第10年，燕错悲痛欲绝，自刎于我的棺前，与我合葬。而今我竟奇迹般的重生了，回到了与庶妹同日出嫁的时候。本公主能够重来一世，就绝不会再让悲剧重演。既然前世庶妹与魏兰亭狼狈为奸，珠胎暗结，那么这辈子我就成全你们。我要精心设计一场上错花轿嫁对郎的戏码。只要生米煮成熟饭，纵使是御赐的婚照，这场亲事也非换不可。王姐，父王怎能如此偏心，让我嫁给冷面阎罗，你却嫁给如玉君子？听说燕错性子张扬，是个魂不吝的小祖宗，我若是嫁过去，哪里还有好日子过？妹妹不满，那姐姐就将这门亲事换给你如何？你又有什么办法？人都要上花轿了。从今往后，那龙潭虎穴你替我闯，那冷心驸马你替我嫁。愿你们百年好合，即便是死，也要死在一块。后来世人只知这一日两位公主同日出嫁，可那送亲队伍竟走错了路，稀里糊涂的将新娘送错了宅邸。江心婉，本王即日出征，你最好有自知之明。本王这辈子死都不会看你一眼。记住，我不是你的驸马，你也不是我的王妃。按照我朝律法，3年分居默认合理。你好啊，那本公主这3年总算可以见不到你这狼崽子了，落得个清净。你若死在外头，遗产可都是我的了，本公主可不会客气。怎么是你，殿下？怎么是你？本公主突然想起，若要找个夫婿暖榻，定要找个气血火旺的火炉子才好。这练武之人呢，身强力壮，8块腹肌，最合本公主的心意。所以
找你来了。喏，小新郎，先开衣服，让本公主验验货。江一安，你在戏弄本王，昨日还对本王恶语相向，今日就转了个性。魏哥哥，今晚不知花轿为何会将我送来魏府，但兴许是缘分使然，上策花轿嫁对郎。魏哥哥，娶妻当娶贤，今晚向来贤良淑德，断不会像我黄姐那样如狼似虎。你与我才是绝配。还请公主自重，臣此生唯愿与淑慎公主长相厮守。来人，将德阳公主塞回花轿，臣即刻前往北渊王府纠正这错乱的姻缘。小王爷，淑慎公主，首府大人亲临，说是要将新娘换回来。哼，殿下，不管你有什么阴谋诡计，你既进了本王的王府，就休想再出去嫁给别的男人。臣与淑慎公主乃是遵父母之命、媒妁之言，明媒正娶之夫妻。今朝新娘不慎上错花轿，还请小王爷将臣的新娘归还于臣。哦，首府大人竟亲自上门索要新娘，燕错，你是让还是不让呢？江一安平日里不是一口一个哥哥叫的那般亲热，今日这么反常，莫非他们闹了别扭？他拿本王来做挡箭牌，哪怕是做戏气的，将本王当做挡箭牌又如何？本王乐意。首府大人，过了今晚，谁是谁的夫，谁是谁的妻还不一定。你既来搅扰本王的新婚夜，那想来是欲听非靡之音，那就让你在门外听个够。你，殿下，你是不是被这逆臣挟持了？公主想不想气气外面那个家伙？若是想，不妨配合本王叫出些声来。小王爷，你怎能如此不堪一击？不过念及你是初次，本公主便原谅你了。江一安，你在败坏本王名声，你不试试，你怎知本王厉不厉害？是你要本公主叫的吗？公主，如今你的小竹马可被气走了，戏演够了吗？戏？谁说是戏了？本公主可从未说过要放过你。你以为今晚你能逃出我的手掌心吗？江一安，你从本王身上下去，本王要出去练剑，你想碰本王，那是另外的价钱。不解风情的狼崽子，装什么矜持？前世还嚷着要对本公主强取豪夺，这一世倒是还没经过残酷的打磨，像个纯情崽儿。那欺负她就更有趣了。你真是无法无天了，本王为何浑身着火似的？燕错，本公主唇上的春风香好闻。江一安，你真当本王情色好奇？公主玉骨并进，只需轻轻吻上，就如红梅老眼，当真漂亮。可是娇花一碎，是你引火上身，再无回头路。不知公主这一只好药。原来爱是最会的贪婪，情爱里忘记不可爱，堂堂人间再不同，究竟翻了一段间会百转。哎呀，小王爷呢？说好的大婚之日连夜出征，从此断情绝爱，咋就不来了？嘿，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小王爷这是被美娇娘绊住脚，真香预警啊！小王爷一晚上生龙活虎打了3次水，这新婚燕尔的可真激烈呀！依我看，传闻小王爷与淑慎公主是那冷嘲热讽的冤家，这一招上错花轿嫁错郎，不就在新婚夜上卯足了劲，要将对方折磨惨吗？这做不成神仙眷侣，做个掐架怨偶也是可以的。全京城都知道本公主与庶妹新婚夜换了亲事，事关皇室颜面，父皇无可奈何，只好认下这2桩错嫁的婚姻。而魏兰亭一夜未眠，又折返回王府面前守着，她的脸色苍白，面容憔悴，颇有几分痴情郎的做派。所谓烈女也怕缠郎，公主背着竹马郎君，怎么一哭一闹？若是心软，会不会翻脸不认人，白费了我们昨晚的夫妻恩情？哦，你怕本公主不要你了？本公主的驸马莫要患得患失，你呀，可比她强多了。
殿下，你终于肯见朕了，是朕哪里做错了，惹你生气了？你为何要悔婚，改嫁给那个狼子野心的燕错？你心中定然是不情不愿的，对吗？魏兰亭，你觉得谁敢动本公主的姻缘？不过是忽然发现本公主不想要你了。殿下，究竟为何你不嫁朕，却偏嫁他？你与燕错不是扬言无事，则老死不相往来吗？传闻都是假的，本公主与燕错是打情骂俏，床头打架床尾和。你呀，才是本公主拿来气燕错的挡箭牌。回去吧，魏首府。殿下，臣想不明白。滚开！如今本王才是公主的驸马，你只能靠边站，懂？对了，公主，本王怎么不记得跟你的感情这么好了？打情骂俏。哦，感情啊，一日夫妻百日恩，总会好的。一日不行，多来几日，晚上榻上等你。话都这么说了，就算小娘子晚上要给本王喂蜈蚣，挖本王的心肝，谋杀亲夫，本王也认了。至于他那该死的小猪马，反正老子现在是正宫，谁敢跟老子抢媳妇儿，宰了他！皇姐，你身上怎么这么多红印子？是不是那个大坏蛋打你？这几日折腾的太厉害，应该擦点珍珠粉遮着的。皇姐没事，妍儿别担心。你讨厌燕错人尽皆知，父皇又重病在身，没有多少活命的日子了。你肯定是为了给我铺路才以身入局，联姻牵制他这个大坏蛋。世人都不知，只有皇帝我是贴心的小棉袄，最懂你的良苦用心。那个本公主当年真的那么讨厌他？是啊是啊，你说嫁鸡嫁狗都不嫁他，他也说娶鸭娶猫都不娶你。皇姐放心，皇姐为我付出了那么多，死对头你都肯嫁。等皇帝提他动刀了，我杀他满门，拿他的人头给你当板凳，为你出气。这台词好熟悉。妍儿莫闹，他是你真姐夫，是你皇姐要长相厮守的驸马。不好了，公主，驸马爷本去军营练兵，可这路上却遭人埋伏刺杀，受了点……什么？贝马，本公主要去军营。奴婢还没说完呢，驸马爷只是受了点擦伤，再晚些可能就要止血痊愈了。带下去，查清楚。三脚猫功夫就这还当刺客，本王一只手都能拧了你们脑袋。小王爷，书圣公主来探望你了，她看着甚是心急如焚呐。什么？本王忽然浑身不适啊！好重的血腥气，糟了，燕错一定受了很重很重的伤。哎呀，疼死本王了啊！本王是不是要死了？燕错，你没事吧？大夫怎么说？只要能治，什么名贵的药材，本公主都为你寻来。难得见公主关心本王，救命良药有自己公主温声软语，本王唯有一个遗愿。遗愿是什么？本王死之前，公主能不能亲我一下？其实呢，幸好这件刺的偏离了心口7、8、9寸，要不然就见不到本王。燕错，你个混蛋！乖宝，对不起，别哭了，别哭了，哎呀，都是我不好。燕错，你个混蛋！若你真死了，这一回可还会有奇迹的重生？那时候你于我而言就是遥不可及的梦了。对不起，都是我的错，乖，别哭了，我不该吓你的。没事了，没事了，都是我混蛋，都是我混账，我臭不要脸，我怎么能惹这么漂亮的小媳妇儿？我担惊受怕呢，对不起，对不起啊，对不起。燕错，本公主警告你，你现在有我了，你不能再像以前那样拿自己的命当儿戏，要惜着点，知不知道？你若不爱惜自己，我才不会为你这亡夫守寡，正好披着凤冠霞帔嫁给别的郎君。要不然找回竹马哥哥也不错，至少他知道怎么疼人。你是本王的人，不准想着改嫁之事。他有本王厉害吗？有本王会疼你吗？
小王爷这是何必呢？惹哭了媳妇儿，还不得要自己哄？这一场踏尽山水，数多少离合圆缺，停在他肩头如蝴蝶起歇。回禀小王爷，刺客所属查到了，是奉魏首府之命。看来宦清之事惹怒了魏兰亭，这么快就开始暴露自己的势力了。前世世人皆以为他忠肝义胆，殊不知他背着我早就结党营私。再过不久，父皇病逝，我就会扶持幼帝，垂帘听政。届时，本公主就罢了他的官职，以儆效尤。就知道魏兰亭那个小白脸贼心不死，还不是想扬了老子的骨灰，他的脸与魏青青，好趁虚而入与殿下二婚。没门儿！老子绝不容他继续肖像我家小娘子。魏首府这般在佛祖面前诵经祈福，是心里有鬼才装模作样吗？本官不过是觉得自己近来诸事不顺，方来辟邪，这不就招来了小王爷这尊邪神？巧了，本王这尊邪神觉得近来自己诸事太顺，便来还愿，任你心怀鬼胎，本王照样春风得意。阿弥陀佛，两位施主，佛门净地不得喧哗。此香名为一前尘，是缘是劫，何因何果？你们寻求的答案皆藏在你们心中。怎么可能？前世我怎会背弃公主？就知道燕错一大早瞒着本公主出门，是为了寻魏兰亭晦气。他这样的小祖宗无法无天惯了，哪里忍得下魏兰亭三番四次的下黑手？不仅在朝堂上与魏兰亭针锋相对，屡屡弹劾，还打探他的行踪，时不时套他一顿麻袋。如今还特地给他添堵，到人家跟前耀武扬威，能怎么着？自家的夫君宠着呗。燕错，怎么是你？公主，你这些天疏远尘，是不是因为前世你重生了？可前世是前世，今生是今生，今生的魏兰亭对你一心一意，你怎么能因为还没有发生过的事情就谴责臣？你化作了剑流星，穿入了我的梦境，轻轻拥抱我哭泣，手机化为滴。看来你是恢复了前世的记忆，但魏兰亭，无论前世今生，你如今暗中圈养势力，将来想要取代我是朕，今日种下了因，那凄惨的将来便是果。本公主与你已无话可说，你我之间回不去了。燕错，走，我们回家。燕错，为何心情低落？莫非是吃了飞醋？吃了，这心里原先酸酸的，可是见到殿下就甜甜的。谁叫本王那么好哄？你撒谎，你还是有些不对劲。你双眼分明红了，你想哭。你放心，燕错，本公主不会离开你的。我对她无情，我喜欢的人是你。本公主这辈子只要你。燕月有阴晴圆缺，这一世终于轮到我们圆满了。幸好我们没有再错过。这一场踏尽山水，数多少离合圆缺，停在他肩头如蝴蝶起歇。他越过了光线映的重叠，只为拂去我发间落雪。不久后，父王驾崩，我亦如前世那般辅佐幼帝，垂帘听政。朝中若有不尊者，则带有我的驸马燕错杀鸡儆猴。本王便是长公主手里最锋利的剑，谁与长公主过不去，杀无赦。正所谓新官上任三把火，本公主这第一把火烧的便是魏兰亭，将她勾结党羽的罪证公诸于世，罢免了她的官职，还将她满门流放到了边陲之地，一辈子做那任人打骂的矿奴，永远无法回京。而本公主的庶妹作为魏兰亭的家眷，自然一同被治罪，从千金之躯沦为罪女之身，一朝荣耀，一朝卑微，到了将来也只是一对怨偶。
余生会在生不如死的折磨中郁郁而亡。皇姐救我！我不要被流放！你不是最疼我了，什么东西都会送给我吗？本公主自小怜惜你，处处让你，却不知你也心怀鬼胎，早在暗处做了不少手脚。如今落得这般下场，也是咎由自取。尘埃落定，此间事了，往昔云烟如梦，我与燕错终可白首不分离。燕错，从今日起，你可就得戒荤吃素了。为什么？好公主，好乖宝，好安儿，我是犯了什么错了吗？你要怪就怪肚子里的孩子，是他说了算，不是本公主哦。孩子，本王要当爹了！本王要当爹了！轻点儿，混蛋！哎呀，说好的辅佐幼帝呢？抛下几个还没断奶的崽子让朕养，自己倒是去游山玩水度蜜月了。朕也还只是个孩子呀，难不成上辈子欠你们的不成？好了好了，别哭了，舅舅给你们喂奶啊，乖。哎，小哥，别着急走，这大漠景色一绝，尤其是夜深时那一轮明月澄澈如湖，美轮美奂呐。他们怎么知道我要说啥呢？不必了，我身边如今已经有了最美的月亮，这一回他没有生我的气。这一程踏尽山水，数多少离合圆缺，停在他肩头若蝴蝶起歇。他越过刀光剑影的重叠，只为拂去我